浩姐啊，啊是安怎啦？看起来无嫁着，人无爽快啊！你是要去病院一段？安尼哦，我跟你妈才安心啊。唔免啦，我加休困一下啊，加啉一寡水哦，将这药物吼给代谢出来，那就无代志啊。你免替我烦恼啦。阿伯阿姆，浩姐身体哦，交我照顾啦。我相信一定给伊照顾到头好壮壮，唔免烦恼。唉，也是奇怪呢吼，哎，老董事长那派两个人过咧门下口，秘书干那干事就袂自在。哎，是因为阿公惊讲你有危险，而且吼，你惊讲迄个好姑婆啊，半暝啊走来甲你夜袭，唔才派人来甲你顾咧。哎呦，阿伯，你个惯势啦，这就是好家人的生活，拢爱有人保护啊。啊！你就把因两个当作是撇下的门神就好啊，免想遐多。唔知影徐英泰阁会出啥物奥博？以后，浩姐，你也是要阁较细腻啦。啊，对啊，浩姐，为着要庆祝你平安归来，我有一个 surprise 要给你哦，眼睛闭起来。surprise？ 嘿呐，把酒瓶开起来。把酒也当天规啊！一卡手机。嗯。啊，你敢不是等外宾，甲等你水内宾去啊？敢讲你搁落水，家找回来啊？吼！你真的是戆到够古锥的呢！迄天啊，我是凊彩捡一粒石头啊，等咧水底骗你的啦。啊，你也要甲人做啥物律师啊？三两句话都骗骗去。唉，一卡手指啊，我伫老身躯边遮侪年，从来都无去甲想着讲后壁起的字竟然甲我身世有关系。好佳哉啊！慈心姐，我嘛较早就真熟悉，所以这边才听讲，原来一卡手指就是证实我身份的信物。虽然讲老董事长过去我妈在世时吃真侪苦，啊，阮妈嘛完全拢无甲我讲我的身世，是讲老董事长嘛真有心啦。这多年来一直想办法要弥补，所以我已经无想过要怪伊啊。阿伯，其实阿公真正足挂念恁的呢。阿姨伫世界咧找恁母阿囝的消息，这么多年来嘛是同款追查无一个结果。伊的艰苦我拢看伫心内。啊！不过即摆天公伯有疼惜，总算予恁一家伙仔团圆，这就是好事啊！啊，搁再讲啦，阿公爷年岁，我哪食到这呢老啊？无得卡要我嘛要几年啊？得爱好啊珍惜，好啊把握。过去的拢予伊过去，放水流啦，煞煞去。这个手指，天哪，要挂过。这对我来讲有非常重大的意义，我要好好珍惜。啊！哎，大人啊，要献嘛是要由我来献啊。张浩杰，这卡手指今嘛是要完璧归赵，你是不是应该跟我讲啥？多谢你。想要爱你的多谢，我要爱你 say yes。哈哈，爹从啥？哎，啊，这个不是求婚的标准 SOP 流程。啊，法律也无规定讲只有查甫囡仔才会当单膝跪下求婚啊，查囡仔嘛会当追求家己的幸福。张浩杰，自从我头一遍看到你的时候，我就确定你是我的 Mr. Right， 所以。我今晚要正式跟你求婚，
希望你做我的新郎。坤姨啊，你想怎啦？巧，你别讲生巧啦。浩杰，因啊老董事长不是要跟你见面，你也赶紧好好准备一下啦，哈。哦。哦对哦，啊，差一点忘记的。阿公做吉他，今暗时啊跟浩杰见面呢，所以啊一定要好好准备一下，无啦。啊，无安尼，我先倒来厝内底，好好西装打扮一下，啊，然后我再过来接你，做伙来甲阿公见面，哈。See you。啊 ，See you，See you，See you 哈。啊，我若想到徐英泰哦，竟然敢甲你白去，做出伤害你的代志。即个我开我也吞袂落啦，啊是讲外口遐人不是咧保护我，安尼应该听我的才对啊。渔夫，你想要从啥？你想咱是不是要来关心一下咱的客囝婿？徐英泰伤害浩杰，我嘛无法度忍受，我跟你做伙去。嗯，浩杰，你有点要找好好休困，我跟你妈哦。来去讨回你的公道。来。哇！这沙发真好坐呢。当然啦，哎，这是相当高级的呢。我唔知要做偌济歹代志哦，才买得起的。哎，大哥。当作咱兜，哈，水水啊！我去斟茶给恁啉嘛，哈。哎，老婆，我要啉咖啡。没问题。哎，搞懂了，恁家的人，我也未邀请恁来啊。硬要弄伊来准拄煞，怎么惊阮当啊惊走较同款？恁家的人咧这么狗脾气啊？喂，啊，恁兜唔就是子林剪刀，子林剪刀嘛是阮兜啊。哎呦。哎呦，卖这么小气好不？哎，人咧讲哦，宰相肚里能撑船，你安尼给阿长脚阿多，是要安怎做君王啊？我看哦，足拼的啊！哎，嘿妹，结婚哦，就一定要做老的，我无找人来，人使敲锣，安尼就真客气啊！不，八道雄雄够妖的，咱来叫披萨好不？我来敲电话。爸爸，哎，就是讲我唔知影，你是咧找借口吼，要来撩人我个子年啦。出去出去，阮都无闲，出去，出去啊！英泰，查是有心的人咧，卖咧去甲动手，而且你嘛算是好意啊。什么好意啊？因根本就尊心不良，好不？因是挑故意要来迫害哦，咱单独做伙时间啦。今仔日是好日子呢，赶人客是歹格调哦。干爹干妈，你哪会来啊？啊，请坐。啊。啊，是啊，啊你要来哦，咱不先通知者，我通好准备物件哦，来招待你。你莫讲个，你有活动认真毅力。今嘛，阮客查某也结婚，买了一杯喜酒都无啉着。无彩哦，你这尔高应酬做公关，竟然连这种礼数都唔知影。我看，你根本是在应付阮的。哎呦，脸臭臭！你是不是没关系？你的前妻变成你的客丈母啊？哎，卡在惯习啦！谁叫你哦，迄当阵这么着急，摸人的大腿，无考虑后果。啊，请两位体谅一下啦。婚礼哦，我已经准备啊啦。
因为我拍算后尾有子林一个世纪婚礼啦，这婚礼筹备哦需要一段时间。免啦，等我等于大人集团接班了，我也真无闲，恐惊无时间哦参加恁的世纪婚礼。还是讲，既然你著这么有诚意啊，啊无安尼啦，今仔日努力好好表现一下好啦。哎呀，对啦对啦，啊，刻意安排勒索，那有比自然表现勒搁较有诚意对哇？阿姐、阿姨，恁等我一下吼，我去停茶，啊，等下就请这位新郎官来替你奉茶。客妹，客母，饮茶啦。无礼貌，皇帝何时大，不是应该跪的。那无子林不要跪哦，较有诚意啦。无喏，这个客查某囝哦，我愈看愈喜欢。规个我也唔敢，来，你坐着。啊，唔紧规，你要等妈祖叫来才甘愿规哦，较甘愿的啦。客伯，客母，请饮茶。那鞋也拢湿去啦。唔赶紧将客伯鞋啊穿上去。张义父，今仔日你好的补偿，我都暂时忍落来。将来等我将达人集团关押膨胀的时阵，我绝对是百倍、千倍，找你讨回来。哎，乖，哎，气候清气哦。丹姐，义父，我看哦，算算起啦，徐英泰嘛算是有头有面的人，过伊几个哦，七爷啊，安尼哦，上超过啦。哦，可以，你真了跟以前同款啦，现在提掉。可以，敢是你叫的？我是替迄双鞋啊，感觉无价值。你作恶多端，连家己的宝囝拢忍心伤害，为着金钱权利，什么歹代志，你都做会出来？叫你饲鞋啊，根本是侮辱迄双鞋啊！今嘛，一人甲你结婚啊，你俩准过去，你对伊造成的伤害。都会当准赌爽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徐英泰，今仔日我一定给你一挂教示，让你永远会记得，绝对袂当对不起子林。这个嘴皮是替子林的亲生爸爸，全新名牌，那不是你设计？让伊发生意外，伊嘛袂死。我怕这个，只好指令，对伊的杀父之仇，莫阁追究。你讲好无？好。
你甲志玲的冤仇啦，帮晚飞哥哥的，这个是甲你的烂桃花拍好煞。以后你只会当对志玲一个人忠心，安尼好不？好。这是怕你回答了上班，好也是唔好。 好。志玲比你更加少年，将来一定会替你守寡。这是怕你放不孤单，怕你无情无义，你敢有什么意见？水啦！ 无，客户，你家是如何？哇，巡太，果然是人中之龙，忍人所不能忍，我愈来愈钦佩你啊！是讲我家己某一个冤屈，想要找你讨啦，啊，是不是得趁今仔日这个机会，找你讨得回来？ 老公，我拢听人讲吼，上课牌的生物就是前妻，我今仔吼算是见识到啊啦。是讲吼，你千万唔通让我变成是前妻哦，若无我若是了讲起来，可能就甲你高领皮做一摆白。那你红蝶医生，也当算是完成哈。 勉强顺利过关啦！我们等于见老董事长，顺便甲报告这件代志。你该心里要有准备哦。凡说老董事长嘛叫你去奉茶，是讲达人集团哦，顶下那的士大人有十外个，应该有够你几只站啊。 安怎无？来来来，拎起来哈！哎呀，卡细哩，来。袂啦，有啊是大，这嘛是应该。啊，对啦对啦，你的官僚哦真正卡呢，像志玲姐、客户哦，你拢愿意来跪来给伊奉茶。 哎呀，不过另外一组的拥有之恩哦，搁较大呢，你是不是应该请先应该拜会一下？是啊，也搁有。可当哎，啊你应该不是真正亲像子英姐刚妈讲的，你只是甲因应付一下吼，还是讲，哎你去甲子英姐爸母安排一下。 你着后悔甲志玲姐结婚啊！站起来了，我未做心理准备。哎呦，志玲姐，你甲徐英泰结婚已经是事实啦，啊，你是想要阮妈爸甲阮妈偌久啦？因早晚会知影的，而且这个代志一直藏在心肝内，无法度解决。 你家己嘛袂自在啊，较早面对较好。是啦，你嘛应该当去面对啊。哎，拄啊好，爸妈因囡仔回来，啊，燕萍吼，即马去机场甲因接啊。算时间啊，你算差不多啦，咱即马出发吼，拄好会当拄着啦。啊，哼，你毋是讲你愿意为着阮子玲姐做任何代志？ 去见张良中，应该未受为难哦。那是用子林永白金九仔的案来好势，子林都会对我足善良的。那你张义父嘛，绝对唔敢顶头着我。非得连离婚也甲张义父拢跪啊，加跪两个老的嘛无差啦。
等我找到机会翻身了，恁家搞侮辱的人，我绝对袂让恁这样好食亏的。